是国人记忆中异彩纷呈的味觉盛况，年是游子舌尖上细腻悠长的近乡情切，年是流淌的笑意，是欢愉的忙碌，是团圆的满足，是时间的余味，守着当下，盼着未来，年的百般滋味在祖国西南的这座老城里更加具体起来。但这太薄了，所有牛肉的纤维都能拉出来丝儿呢。一把长刀，一根瓷烛，如何制出年味十足、薄如蝉翼的灯影牛肉？姐妹们加把劲儿哟，石磨磨好豆哟。软嫩爽脆的开江豆笋，高满黄肥的大闸蟹，熠熠生辉的珍珠蚌，将怎样成就寓意美好的金玉满堂？哦，我能感觉到刀刃在猪肝里边行走的感觉，就有点像那果冻的那个质感。金包银、金钱肚、排骨香肠、大福肝、冬寒菜，搭配川式辣味，如何绽放出令人齿颊生香的花开富贵？一次冬寒菜，人人都爱他耶。从小吃着醪糟长大的东柳醉鱼，汁浓醇香的醪糟红烧肉，如何在四世同堂的醪糟团圆宴上惊艳全场？一粒糯米，醪糟香，十万农夫奔小康。味道调查员带您走进巴仁故里四川达州，品尝历久弥新的纯正风味，领略巴适安逸的川东风情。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们现在是在四川省达州市，这里被称为巴仁故里。据说呢，这里还有一道历史非常悠久的美食，唐代诗人元稹曾经形容它若影细然，像皮影戏一样的美食，是不是很好奇它的味道究竟是什么样的？是。别着急，我们春节达州寻味之旅马上开始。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邓礼龙是深谙这道若影细然非遗美食制作秘籍的第五代传承人。他说，若想成就经典风味，关键在于这把气韵不凡的刀上。哇，这把刀锃亮锃亮的，被你磨的那好长，但是又特窄，好锋利，好薄。传统的古法来做这道美食，必须要用这个锋利的长刀。那让我来试试你这把宝刀到底有多锋利。你试试，你试试。你这个不行，合格吗？这个太厚了，我们要用的是一毫米的。一毫米能用刀切出来吗？对，你刚刚方法不对，我们要是这样片。看一下这样薄。哇，这也太薄了吧！这个真的有点像那个透光的影人了，就皮影戏里边那个。对，一个是夏天的蚕丝被，一个是冬天的大棉被。那我们今天要做的就是这个薄如蝉翼的土豆片儿。啊，不是不是不是，不我们是做的是灯影牛肉。哦，灯影牛肉啊。原来这道若影细然的传统风味，就是薄可透光、纤维尽显的灯影牛肉。油润红亮的色泽，麻辣鲜香的滋味，酥脆化渣的口感，让它从全国各地异彩纷呈的牛肉大餐中脱颖而出，成为达州独树一帜的必备年味。
我们来找做灯芋牛肉的另外一件华宝，就是这个。就是找竹子啊？啊，是要竹叶吗？还是要竹笋？要竹筒。牛肉要放在竹筒里煮吗？这个不告诉你。那你是要选什么样的竹子？老一点的竹子。你看这个还是很嫩的感觉，你看这个竹子它就很老了，有一点带黄色了嘛。我们从这里开始看。哦，从底下这儿开始看，这节呵。断了。这个是我们本地的雌竹，我们要的就是这个雌竹。从竹林中精选出清香浓郁、柔韧挺拔的雌竹，将会以怎样的方式发挥出不可替代的作用呢？第一步打结。哦，就是把竹节打掉的意思，是吗？对，这是一个手艺活，其实。哎，这个是个工艺。是一个工艺，对。从竹筒一端用十字木架开口，分成四瓣。竹子开花了。好。竹篾由宽变窄，在内外分离。像面条一样的细细的竹篾，我大概也猜到了。肯定是得给它编起来，对吧？对，编竹烧鸡。竹烧鸡啊，听起来好像很好吃的样子。很好吃吗？此烧鸡非彼烧鸡。邓大哥要编制的是制作灯影牛肉必不可少的一种头圆底直、整体呈扁平状的竹编器具。一层层的穿，一层层的织、织毛衣一样。织毛衣啊。搭框、编织、包边。固定，最后用明火烤去竹篾上细小的毛刺，竹烧鸡大功告成。这是做灯影牛肉要用到的宝刀，这是刚才费老大劲做的竹烧鸡。呵，第一步怎么做？第一步就把这个肉拿起来要发汗。发汗啊！去除筋膜杂质的新鲜牛后腿肉，在木桶中自然静置，盖上纱布。这样既能排出肉中的多余的酸，又能松弛肌纤维，便于后续片肉。这段时间我们可以做些什么呢？你看这是什么吗？各种香料。所有的香料都要拿去磨成粉。草果、八角、肉桂、丁香、甘草等数十种香料一同充分研磨，再反复过筛，每一粒粉末都弥漫出各自独特又合而为一的诱人香气。终于可以开始见证这把宝刀的威力了。这个宝刀究竟能不能把这牛肉片成一毫米厚的薄片呢？来，开始，我们来见证它。嗯。发汗后的整块牛肉从中间一分为二，再从靠近案板一侧来招胸有成竹，一马平川，长刀拂过，一毫米厚的大张牛肉片横空出世，完美解锁成就。灯影牛肉至关重要的一环。哇，这个好薄啊，而且我觉得最难的是它很均匀。试一下啊，刀要平，手要稳。我像是在这个牛肉上边拉小提琴啊，就拉满弓的那感觉。差不多。期待不期待？期待。开看看有没有成功，好不好？成功了。我对自己还是很满意的。不过它着实是比邓大哥切的要厚不少。为了让味道调查员见识到更为精湛的刀工，邓大哥特意请来了自己的恩师何月泉一显身手。我感觉这个何老师在切肉的时候，这个上臂啊，整个上臂是特别稳的。接不起来了，这薄的都，只能轻轻的。哇，你看这太薄了吧，所有牛肉的纤维都能拉出来丝儿呢。你看，他把我的那一片牛肉片成了三片，是湿巾的感觉，所以能想象它有多薄。牛肉准备就绪，等待属于它的味觉升华。在木好的香料中加入盐和糖提味。再与牛肉片轻柔相拥，加水搅拌，充分腌制。牛后腿肉浸润过饱满滋味后，愈发滑嫩透明。它将怎样与竹烧鸡美妙相遇呢？
这个烧鸡点几个点，先给它打一层底，对，然后这样顺着刷，它这个香油起到一个润滑的作用，完了之后再把这个肉，你看到没有，理起来铺到这个烧鸡里上面，铺上，铺上，就是最大程度的给它展开就行了，是吧？这个错了，我是应该这样靠边吗？这个是肉片，它是有纹路的。哦，这个烧鸡的纹路是这样的，我们这个纹路要跟烧鸡相反，就是垂直这个烧鸡的纹路，是吗？对，烧鸡相反，垂直于竹烧鸡背部的纹理平铺牛肉，既可以增大两者间的摩擦力，确保贴合稳固，也能避免牛肉卡在竹篾缝隙间难以脱身，易于后续分离。再用小片牛肉填满空隙，最大程度地保证成品的完整性。接下来就是见证美味蜕变的高光时刻了。现在进入烘烤的环节。这个竹烧鸡大的那头，靠下是吧？靠下，就是肉朝外，然后这个竹子朝里，是吧？对对对。好，我懂了。哇，现在所有的烧鸡都开始冒着热气。小的时候平时都吃不到灯芯牛肉，是吗？都是过年的时候一家人就吃一罐灯芯牛肉，那个时候不好买，我长大了之后我就一定要把这个灯芯牛肉啊要传承起来。经过持续烘烤的牛肉，水分逐渐蒸发，肉香、竹香、料香统统汇聚在这由红润到酥脆，再到透过炭火微光，最终诞生出的令人叹为观止的美味杰作。灯影牛肉果然名不虚传。哇，太薄了，而且这个中间牛肉的纤维一丝一丝的都能看清楚哈。对，现在能吃了？能吃了。什么味道？入口之后接着就没了，所以我觉得它特别适合小朋友和老人吃。这个菜上到桌上是最先空盘的。最先空盘的，又好看又好吃。今天邓大哥要做的是一道以灯影牛肉为原材料，名为灯影紫薇的创新菜品。灯影牛肉剪成小块，与炸好的土豆丝、红薯片在凝聚着川味的红油里滚一遭。精心摆盘后，这道凝聚着百年匠心与十足年味儿的灯影紫薇，至此尽显芳容。搭配川味经典水煮牛肉、软炸牛酥肉、红烧牛肉等，一席牛气冲天的团圆宴，丰盛开餐。等久了吧都，老师开心吗？开心。这个菜荤素搭配，有创新。那我们借着这一大桌的美食，为大家献上一副春联儿。上联是“灯耀千秋油气旺”。下联儿“因牛万事肉未尝”。横批是“匠心百年”。我们在四川达州祝全国的观众朋友们新春快乐，干杯！寻味之旅还在继续，现在来到的是达州市的开江县，在这里呢，据说有一道美食，过年的时候是开江县人必须要吃的一种年味儿，是什么呢？当当，就是我手中的这个了，像不像擀面杖？我觉得还像一种90后的怀旧零食，叫玉米桶。那这究竟是什么呢？又会是什么味道呢？有一个人最清楚，跟我走去找他。每到腊月，这种轻盈曼妙、中通外直的豆制特产，都会在开江大大小小的工坊里翩然起舞。刘小凤凭借近百年祖辈流传的经验，严守着每一份年货的品质与风味。刘姐，你在干啥呢？我在割豆笋，做豆笋。哎，原来这种年货就是豆笋，竹篾上挑起的豆皮，烘干后取下的过程就像拔笋，因此得名豆笋，是在开江传承了近300年的非遗美食。怎么跟你上边这些不太一样？这个是15天的，这个才1天的年龄，15天就是15层。一天一层，对的。那我能先尝尝它的味道吗？先尝尝那个两层的嘛。这里还有，软，
嫩爽脆，然后弥漫着豆香。这个十五天的，我从这儿撕一点吃。来对，这个十五天的豆笋吃起来是那种有嚼劲儿的，焦香酥脆。豆笋无疑是开江最熨帖的幸福年味，无论是搭配腊肉爆炒出滑嫩鲜香，还是拌着猪脚煲成老汤吸满汁水，或是干煸凉拌，总能激活舌尖上无限滑行的快感。那么年味十足的开江豆笋是如何制成的呢？第一步怎么做？首先就是把那个小泥这么剥出来。不同重量的黄豆通过反复震动，略有残缺的在前，饱满扎实的靠后。筛豆是个技术活，也是个耐心活。就是把一些破损的和小的挑出去。对，我们选最好的。我最喜欢的是小时候，因为经常跟妈妈他们一起挑豆啊，能够陪我跟我讲故事啊，妈一边教我们挑豆一边教我们数数。所以很多开江小朋友的早教学会一二三四五的数字都是从数豆开始的。宁可三日无肉，不可一日无豆。对于开江人来说，豆香就是味觉的启蒙。优中选优的标准豆先在井水中洗个澡，再经过充分浸泡，直到每一颗都圆鼓鼓水灵灵。这个石磨可是有年头了吧？那个是我爷爷留下来的传家之宝哦。哎，这是不是少一个那个木棍啊？哇，这是啥呀？这个造型好奇特。好嘞，就这样勾着，像钩子一样。哎，要不我来试试？这样是吧？如果说选豆、泡豆凭的是细心和耐心，磨豆就要靠力气了。蛮力还不行，必须使巧劲儿。成功了，可以成功了！姐妹们加把劲儿哟！嘿呦，嘿呦，石磨磨好豆哟！嘿呦，磨盘间先是渗透出浓稠的豆糊，呈现出冰淇淋般的绵密质感，随后化若琼浆，轻盈起舞。接下来，窑架缠好细密的过帕，豆浆放行，豆渣留下。今天你带我体验了这个传统做豆笋的过程，对我来说是新鲜，对你来说是一种回忆。几岁的时候我们都摇，他们拿草的时候爸爸妈妈不仅我们摇那个，怕我们把那个摇到地上，他们走了我们都悄悄地摇两下，觉得好好玩了。过滤好的鲜豆浆醇厚丝滑，柴锅文火慢慢烧浆，天然美味徐徐酝酿，直到院子里弥漫起浓郁的豆香。哇，现在守着这一口大锅，它有一种蓬勃的力量。我们要等它沸腾吗？如果那种的话都起不了皮儿，就不能起沸腾的开，开得很平静才能起那个皮才很平。我现在隐约能看到这个上面已经起了一层皮儿了。那个还不够，还有那个扇子扇。中火和蒲扇的内外作用，确保豆浆表层上冷下热，浆沸未沸才能持续形成具有韧性浓缩精华的油豆膜。哇，我们一扇的时候，然后这个豆浆上面那个皮儿开始起有那种波浪的感觉。那个皮不能太厚了，也不能太薄了，人多都是要掌握在厚薄的，要把那个皮儿刮一下，要不然它都会粘在锅上，会粘锅。铲子起，竹篾落，勤刮皮，轻纺棍，这是刘杰果豆皮得心应手的秘诀。非常完美的一张豆油皮儿起出来了，还在滴豆浆呢，太诱人了，又起皮儿了。哎呀，你来裹啊，我来裹，好啊。这个裹好烫哈，哦，碰到了，哦，起来了，起来了，太不容易了。当这个棍儿靠近豆浆表面的那一刻，特别怕烫到你。果豆皮虽有趣，但不能图快贪多。一天一层，静置烘干，隔天重新叠加，如此往复才能确保每一层都浓香爽脆，韧劲儿十足。数日的修炼，才能化身层次分明、不散不碎的优质豆笋。为了犒劳豆笋坊赶至年货的伙伴们，
刘姐想做一道既营养又美味的豆笋菜肴来款待大家。要找的就是这个，都是永吉那边包师傅的水，所以说我们那个血的肉质很鲜美。这鲜美不鲜美我还没吃到还不知道，但是它个头是够大的，我们这艘船能成得了吗？开江适宜的气候与良好的生态环境保障了生长于此的优质大闸蟹，不只拥有青背、白肚、金爪、红毛等特点，更是个个膘肥体壮。所以今天我们要找的宝贝就是这个吗？还有一样，你揣到瓶子底下是啥子？排列的好整齐，你看。哦，到了到了。这是什么？就是贝壳嘛。那不是普通的贝壳，三角形的，那是三角反棒。哦。里面还有一种宝贝。还有宝贝啊？回去了再揭开这个谜底。不知道这三种非常鲜美的食材搭配在一起能够成就怎样的年味呢？刘姐，咱们这是要做一道什么菜？叫做金鱼满堂。哦，那金从哪儿来？金都在螃蟹里面。身材健美的大闸蟹请上蒸笼，辞旧迎新咱换身红，取出明媚灿烂的蟹黄，天金多福，来年就像八只脚八方来财的大闸蟹，财运亨通。那么三角翻棒里还藏着什么宝贝呢？下面进入我们的开奖环节。你知道这里边有宝贝吗？知道。什么宝贝？我猜是珍珠。会有珍珠吗？期待结果。真的会有吗？这个三角翻棒里边你们做的时候有开出来过珍珠？现在可以开了是吗？哇，这么多吗？三角翻棒本就是产珠棒，但鲜少人知其棒肉也非常鲜美。除了两样内在美，三角翻棒的棒壳也能做饲料，是实实在在的浑身是宝。那个鱼，我们能吃的都是鱼啊，精华。所谓这个玉就是形容这个棒肉晶莹剔透，是不是？对对对，煮的煮的最好噻，用最好的犒劳大家。取珍珠棒内色如琼玉的裙边、棒柱等精华部位，斩成肉末，搭配蟹黄、精瘦猪肉和全蛋，调配出金玉双全的华丽馅料。接下来就该豆笋登场了。我们把这个馅儿，裹到那个豆笋里面。好。你之前跟我说你在广东打工过几年是吗？对的。那时候会不会很想家？特别想，想到哭。自己躲被窝里哭吗？对不对？在我这里意味着家。小的时候跟爸爸妈妈一起一家人团圆，现在我长大了，我自己做，我为了更多人吃到豆笋。填好馅料的豆笋裹上全蛋糊，再入油锅炸制。蟹黄的金，棒肉的玉，多种优质的动植物蛋白在豆笋中和和美美齐聚一堂，翻滚出浓郁的香气。改刀摆盘淋汁，成就了营养丰富寓意美好的金玉满堂。祝大家新的一年幸福美满，金玉满堂。好，新春快乐。一道道豆笋菜品在演绎美味传奇的同时，也反映了开江人对他的厚爱。推杯换盏，家长里短，幸福的话题在欢声笑语间也温暖了起来。吃起来萝卜萝卜的，有点年头那种感觉，像个鱼儿摆摆一样。每家每户好像过年都必须要吃那个，老祖宗传下来的，确实其他地方做不出来。它那个皮儿是特别软糯的，入口即化，它的馅儿是咸香的，猪棒骨的汤真的是太赞了。糯米粉揉搓成皮，瘦肉炒制成馅儿，捏合出小鱼摆尾的别致造型。猪肺在棒骨高汤中汆熟，切成臊子，一碗鲜香浓白的心肺汤圆，如真似玉，葱花蒜末若繁星点点。
这是三会人团圆时刻必不可少的晨间美食，更是小镇三江河六码头每一位游子让思念靠岸的家的味道。春节打粥寻味之旅还在继续，现在我们来到了渠县的三会镇，这里的风景就如梦境一般美丽，在这般风景之下还隐藏了很多独特的年味儿，那年味儿到底在哪儿呢？或许就在对岸等我们。哇，小朋友们穿得好好看。我们是根据我们市的四大名点呢，还有一些民间的一些传说呀、戏剧，改编成三会彩屏的。以惊险奇巧著称的三会彩屏，是具有200余年历史的民间艺术瑰宝。春节前夕，出生于彩屏世家、自幼喜爱表演彩屏的非遗传承人王义慧，正在给小演员们进行排练。因为我们这边就是彩屏娃娃是从小开始就要选择培训的，哦，叫彩屏娃娃是吗？对，就一定要是娃娃才能做这个表演。一般都是7岁以下，身高就是不超过1米。最小的有多大？最小的像她这种吧，小妹妹，就是2-3岁的小孩子。为了给孩子们补充营养，王姐打算精心制作那道她从童年起便爱不释口的春节至味。好热闹啊！这儿，王姐，我们那过年子年货还有一个说法，叫做"红萝卜米米甜"，看着看着要过年，很脆很甜。哇，好脆！听船名，看船形，码头年级上的背篓可装不停。老板，我买出的五花肉，那是肥肉相间的。哦。有特殊的味道，有这种猪肝、排骨这些都是要要的，而且这种是沙肝，哇，一猪小肠超级新鲜，所以感觉跟你一块买了一头猪回去，各个部位都有了啊。咱们回去做什么呀？全猪宴吗？回去你就知道了呀。及时归来，王姐说园子里还有两样特别的食材，大腹干。大福干，在我们这边这个是代表福气满满，就是这个。哇，郑大哥，这杆子吗？这是柚子啊。在我们这里就是叫大福干，等下来品尝一下。它是这种白皮柚，哇，好吃，很甜。嗯，哦，我觉得这个大福干它的口感很丰富，就是一开始有那个柚子的酸味儿，然后吃到后边你就会尝到一点点的苦，但是最重要的是它有回甘。再摘几个吗？还是一个就够了？这菜的话，一个就够了，一个就够了啊。好，那咱们边走边吃。嗯，别忙，别忙，别忙，要把这个剪上。你还要皮啊？这个才是今天晚上做菜的关键。用这个。对。柚子皮有点迷，时令蔬菜组个局。很清香的那个味儿。对，它只是让过年让大家赏，所以我们这边叫它冬寒菜。哦。很糯，吃起来。现在所有的食材都已经备好了，有冬寒菜、大腐干，还有各种猪内脏、排骨。说真的，我觉得这些食材都不沾边儿，这可怎么搭配呀？这是秘密了，先把这个猪肚清洗干净，要用盐这样搓。哦，这样像洗衣服一样搓。对，食盐可除去猪肚表面的杂质，同时起到杀菌的作用。面粉吸附粘液，负责深层清洁。处理干净的猪肚，焯水断生。焯过水之后有收缩变弹了，弹弹的。王姐刀工稳健，猪肚斩成大片，盐、胡椒粉、辣椒面、白芝麻均匀码味。哦，现在要卷起是吗？对，把它卷紧，不能让它中间有空气。哦，为什么呢？是为了让它入味，二是就是为了定型，把它裹紧以后，它才会形成一个标准的圆形。哪有圆形？哦，就是你说这个横切面的圆形。对，横切面就形成一个圆形。哦，因为这个做好以后，又叫金钱朵儿，又叫肚花。哦，原来是做金钱肚啊。对。寓意吉祥的金钱肚。用麻绳圈圈缠绕，牢牢固定。接下来又将如何烹制呢？
就刮起来。挂起来，挂着烤吗？还是挂着？风干，先把它风干了，然后后面还有其他工序。那是不是腊肉的那种感觉？嗯，对。哦，咱们这儿是过年的时候都做腊味吗？对。所以就能看到一种景象，就是挨家挨户这个门前啊，都挂了一溜。嗯，对，挂了一溜各种腊味。油亮剔透、香气逼人的各式腊味，是古人留住时间的烹饪智慧。是岁末迎接新春的隆重仪式，是故乡饱含心意的温情年味。我们是一根撇断以后，再把它分成小块儿。哦，再分成小块儿，只要前面这个肋条的这块。对，就是这个肋条。嗯，那小时候有没有觉得这个海婷娃娃其实挺累的，因为要一直在上面站着。我在上面比动作的时候就感觉自己，我是飞在空中的，你看我下面都是人们都在看我，哎，好了，那种目光聚集的点让我很高兴，很高兴。真的，哦，我现在就能还能感觉到你的那个开心。说实话，排骨已经剁好了，你看切到这么小块可以吗？可以。金排骨斩成小块，与各色调味料汇聚出不凡的气韵。它会被制成怎样的辣味呢？我们就是用我们那个肠叶，小肠跟它搭配啊。对，就是让我们用滚香肠一样。你们为什么要把排骨就灌到这个肠衣里边？它不是一样吃排骨吗？不一样，因为就是说一个东西味道在表面，跟我们肠道其实它久久的浸泡在味道里面，它绝对它的入味各方面绝对不一样。我明白了，就是说这些小排骨啊，在这个肠衣里边裹得紧紧的，它味道全都锁在里头了。哎，像有些水分它不容易遭蒸发。四川人很大一部分的聪明智慧都是体现在食物上。对。灌好的排骨香肠入热水片刻，迅速抬起，通过热胀冷缩的原理以及指尖按压，排出肠衣中多余的空气，便于后续入味。现在还有好多食材还没有用到，猪肝，五花肉，这就是我们接下来要做的金包银。金包着银，那是谁包谁？里面最主要的食材，取里面的肥肉。只取肥肉，你一丁点的瘦肉和皮都不要、啊？不要。猪肝我们一般就是这样，要切成一个小条，然后把这里开一个口子，然后把刀顺着这里往下面进入。我用刀给它开一个通道，是吧？只要不要把旁边弄破就可以了。哦，我能感觉到刀刃在猪肝里边行走的感觉，就有点像果冻的那个质感一样。这个猪肝啊，是要给它捅通，但是就像一个通道一样，这两边都是透的，是吧？对，往前进了一寸，没破吧？然后往上一挑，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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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就让它形成一个袋子。哦，行，明白了。哦，哪儿要破哪儿要破。完了，捅坏了！哇，最后一点儿。制作金包银需要胆大心细，猪肝紧紧包裹肥膘，用牙签封口固定，再入盐水按摩入味。达州这边是吃腊味是一个过年的传统吗？对。你会不会之前有离开家乡的时候，还是一直在达州？我一直在达州，留在家里嘛，主要就是传承彩婷，因为老年人呢，彩婷如果我们再不出面的话，彩婷断了传承，相当于国家一个很宝贵的瑰宝，就从此消失在历史的场合了。那时候年轻会不会觉得有点不甘心？因为这个家乡可能没有外边的世界那么精彩，看起来。有时候想想的会遗憾，但是有时候想想的也觉得自己很欣慰。彩婷为什么对你来说那么重要？那也许因为我从小扎太太软，还有就是祖一辈的一些教诲嘛，然后他在我可能心头有点留了个根，心里面有根，有可能不想自己根断了嘛，所以你愿意用自己的全部去守护他，然后愿意让他生根发芽，让更多的人看到，让小朋友们都学他。对，是不是？对。哦，你好了不起。或许辣味自有能量，总能抚慰心中的每一团火和眼里的每一束光。野萝卜炖辣蚌，辣味肚包肉，辣味土豆丸等川式辣味佳肴，总会给人味蕾上的满足与幸福。
这是已经提前风干好的啊，金包银、排骨香肠、金钱肚，还有这一大箩筐，这就是我们熏制的地方，熏坑。我们先要生火，我们这边家家户户都有很多竹子，枯竹片、玉米梗成为有机燃料，柏树芽和碎木屑升腾起自带清香的烟气。下午摘了柚子，柚子也这么丢进去吗？不是，我们这个就要把它撕碎一下下，让它有个果香味。哦，然后这些是直接挂在这两个钢筋上吗？不是，这个就要用到我们的秘密武器了。哦，这是什么？竹子编的。这个是你们从小是不是都用这个来熏腊肉？不用挂的吗？不用不用。这个叫什么？啊，我们这边叫做竹巴子。竹巴子。区别于悬挂式熏制。这种利用竹巴撑起辣货的方法更利于均匀受热，高温蒸发出水分，逼出油脂，持久充分的熏烤赋予辣货从烟气源头升华出的别致风味，以及超越新鲜的悠远厚味，呈现出艳丽的色泽，让曾经有幸品尝过此般滋味的人无不魂萦梦牵。我太想吃了，这油汪汪的，好诱人哦！你眼里只有辣味，我眼里就只有这个东西。冬寒菜，冬寒菜的软糯清香衬托这个辣味里面独特的味道，是一个很好的搭配。冬寒菜在加入少许油盐的热水中焯熟，保持鲜嫩翠绿。金钱肚、金包银、排骨、香肠纷纷入锅翻滚。细心改刀，和盘托出，生机盎然。今天就是借着这道花开富贵和这一桌的辣味儿，就是祝愿我们大家生活美满，小朋友们茁壮成长，也祝我们三会彩亭越来越好。干杯！聚拢一点啊！好，后边这位大哥往中间站，都看这儿。新年快乐！新年快乐！我现在是在达州市的大竹县，我身旁的这家人呢，他们是四世同堂了，他们祖祖辈辈流传下来有一道美味的制作工艺，这道美味在这儿提到是无人不知、无人不晓，尤其是过年的时候，每家每户的餐桌上都少不了它。那到底是一种什么样的美味呢？一块儿去看看。对冲康比光如雪，集权西米令清洁，这是年近七旬的唐祥华从儿时起便熟记在心的传统工序。从大竹县东柳桥附近这间历经沧桑变幻的祖宅老屋开始，他将这道老字号风味做成了令无数达州儿女回味无穷的年味与乡愁。这叫什么？年末啊。年末啊，这就是我们祖传下来的，它不仅仅是传承，它是一种文化。丁香、陈皮、桂皮、白蔻、白术、辣椒草等精确配比的上百种中草药与天然香料研磨成粉，每一味都不争不抢。好，现在这个各种香料已经研磨成粉儿了，这是第一步，用各种中草药香料混合的。现在我们就要第二步，要把它拌匀了。秘制料粉加入足量的米粉中，加水拌匀，揉成细碎面絮状。已经跟刚才完全不一样了。您是检查它的水分、水粘度、捏下、哦，所以你看我这么一捏，然后它成型的，可以可以了，基本还可以。哦。唐叔轻车熟路，只见面絮状混合物已被平铺在方形木框中，在金属滚轮与塑料薄膜的共同作用下，平平整整。随后取下边框，横竖逐行均匀裁切，形成星罗密布的小立方体。最后再过网筛，这一套无懈可击的标准操作着实让人有点摸不着头脑。嗯，
最后留下的都是这种大个儿的。大个儿的，对对，再把它发酵晾干，就是米曲。哦，米曲。原来，唐叔正在制作的就是达州人家喻户晓的醪糟。醪糟又称酒酿、甜酒、米酒等，是用糯米和米曲酿制而成的窖米。它浓缩了千百年来川东人民的生活智慧，更作为县域经济的支柱产业，让大竹县享有中国醪糟之都之美誉。那么色白之清、甜浓爽口、醇香四溢的东柳醪糟到底是如何制成的呢？做醪糟，米曲它只是一种发酵的菌母，最主要的我们就要有糯米，要糯米才有糯性。所以我们这个叫筛米哈，来吧，筛米。空隙适宜的筛网打圈，滤掉米屑残渣，优中选优，确保粒粒糯米皆精华。清水认真淘洗，山泉水充分浸泡，季节和环境影响着浸泡的时间。统一的标准是确保每一粒糯米都饱满晶莹。我们那叫栽糯米有上千年的历史，我们那里土壤、空气、水都适应种糯米。通过那么种糯米，我们让老百姓呐、增收致富。他们农夫说的，一粒糯米，醪糟香，十万农夫奔小康。用纱布沥干糯米表面的水分，裹起放入蒸笼，旺火蒸至九成熟，让米粒外韧里嫩。我小的时候，那个糯米啊，饭呐、做醪糟是很稀奇的。那个时候粮食很紧张，对我们说糯米饭要少吃点喽，吃了会长不高哦。哎呦呵，真有这说法啊？没有，他是逗我们的。哦，赶紧尝尝。尝尝。它有一种特别充实的感觉，种稻的时候是粒粒皆辛苦，吃的时候是粒粒皆幸福。对。香喷喷的糯米饭摊平，待自然冷却至稍有余温，将提前发酵好的米曲粉末均匀分布在糯米上，完成拌曲，这是关系到醪糟风味品质的关键一环。装坛，在表面中央掏出孔洞，便于渗出米酒。封坛，放入草窝，经过时间的酝酿，充分发酵的糯米最终蜕变为纯甜软糯的醪糟，成就出甜蜜来袭的金瓜醪糟汤圆，滑而不腻的醪糟里脊，别具一格的醪糟酥等众多美味。唐祥华的外甥文义才从小吃着地道的醪糟长大，更把对于美食的热爱投入到钻研各种醪糟菜品上来。今天他要选用几样上好的食材做一桌醪糟佳肴。要买哪个位置的肉啊？我买这个位置的是。哦，要带皮的五花肉是吧？对。啊、哦，你要多少？要个十来斤吧。十多斤？这么多。把那个皮子，用火把它烧一下，没有那个猪毛，还有那个没有那腥味儿，烧了皮这个哈，那个肉要香一些。买了这么多好吃的，有各种青菜，还有猪肉，各种调料，啊，买齐了吧？都已经。但是还有一样。还有一样。那再转转吗？自己养的，最新鲜的。是什么？你到了都知道了。好的，快带我去吧。好的。哎呀，刚才跟你说的那个神秘的食材，就在这个下面。能有多神秘？就是鱼嘛。我们那个鱼的神秘之处，等会儿你就知道了。好的。走喽，炸鱼去喽！你看那边有很多冒泡的，那是不是就说明有鱼？对。那咱们下一网试试。好像真的有哦，因为有重量，感觉不太好往上拔。是要这种鱼吗？现在那个鱼还不是我们想要的。虽然说这个有鱼，但是都不是咱想要的那个。那我们就要用点法宝了，要用我们这个醪糟，因为我们鱼它粑粑也吃，
他妈妈也吃醪糟法宝，鱼才得上根儿。吃了越多的醪糟，越肥越美，肉质越好。来哦！您的表演时刻，请把网撒得越广越好。哎，你看，这也太神奇了吧！这法宝一下去，一网起来，又有十多斤的花鲢，又有大鲤鱼、大草鱼，啥鱼都有。我们把它统称为冬有醪糟鱼。啊，冬有醪糟鱼，吃醪糟长大的鱼，它们跟醪糟怎么搭配呢？等会儿我教你吧。现在肉。鱼还有我们这个主角醪糟都已经登场啊，咱们可以开始制作醪糟宴啦。冬有炊鱼，第一步我们就把它改成。春节吃鱼，年年有余。从小在醪糟的溺爱中长大的鲤鱼，在文大哥的利落刀工下呈现出精致的造型。哇，这个有大鹏展翅，现在是鲤鱼飞翔，哈哈，可以这样想吗？我们这个鱼啊，先码盐，码了盐过后下油锅炸。食盐均匀涂抹至鲤鱼油表肌理的每一寸肌肤，既能杀菌入味，还能锁住水分。湿淀粉挂糊，油温烧至八成，先来个倒立淋浴。再换个伏地挺身，外焦里嫩的金黄，呼吸出醉人心脾的鲜香。一条黄金灿灿的鱼出锅喽！最重要，醪糟还没登场。对，那醪糟是怎么用呢？大蒜、生姜，我们把它出香，香，然后醪糟。醪糟登场，在葱姜打底的热锅中，瞬间翻腾起扎实的米酒香气。生抽提味，番茄酱调色，熬成喜庆的料汁。水一进去，然后那个味道就散发出来了。料汁给脆皮鱼拜了个红红火火的吉祥年，一道由鱼塘到餐桌都有醪糟相伴的冬柳醉鱼，先解个眼馋。有道是有鱼怎能无肉，精选的五花三层改刀成十厘米见方的肉块，焯水断生。五花肉出锅了，它现在是烫的哈、嗯，一定要是烫的才能进行下一步。下一步我们就是用醪糟上色，那个醪糟水，它跟肉抹在一起，再经过油温一炸出来的橙色，就是真金灿灿的。这么神奇吗？肉啊，抹了这个醪糟水之后，像不像一块石头，晶莹剔透的石头？那下面马上就要下油锅了，我们将见证如何点石成金吧。热腾腾的五花肉吸附凉醪糟，高温炸制后产生奇妙的化学反应，瞬间呈现琥珀色。炸好的肉两面对剖，米字花刀，美观入味，方便食用。最后淋上点睛料汁，再蒸至肉皮软嫩回弹，肉块汁水丰盈，香味扑鼻，胜龙涎的醪糟家宴至此圆圆满满。今天我们过年特地准备了一桌醪糟宴，我们不仅仅我们家人团聚，我们也希望我们在外的东柳人、糯米之都的人，你们都吃到甜甜蜜蜜多安逸的醪糟。祝大家新年快乐！新年快乐，过年喽！从灯影牛肉到灯影紫薇，从开江豆笋到金玉满堂，从三烩辣味到花开富贵，从大竹醪糟到冬柳醉鱼，一道道底蕴深厚、别具匠心的风味佳肴，汇聚着跨越时光与山川的爱与浓情。这就是达州的年味。